案之间是大象跟蚂蚁的差距。大象会在乎跟蚂蚁是不是和平相处吗？他不在乎，因为和不和平对他来讲都无所损伤。如果从这个角度来看，习近平希望谁当选？赖清德。今天如果是民进党当选，两岸的情势对立会升高，动不动派个飞机来呛瞎你一下。所以台湾如果跟中国的关系非常的好，甚至签什么这个协定那个协定，那中国的领导人这一下没有棋可以玩了吗？首先我觉得赖萧配的国际关系应该会做得最好。你看嘛，蔡英文嘛，赖清德嘛，对不对？萧美琴嘛，你看英国、美国、德国都与生俱来在他们名字当中。那我也跟美国政界的非常高的高层聊过，他们其实对于蔡英文印象不坏。那我说很简单嘛，虽然我跟他们讲了一大堆，他们听了以后真的是下巴都掉下来了。有的事情他们真的不知道，但他们关心的事情很简单，美国的利益嘛。如果35个军火商都可以专机到这个降落台湾，然后去直接进总统府，你说老美，而且你知道美国的政治人物很多都是军火商在支持的，两个东西嘛，烟酒商跟军火商是最大方的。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，对他们的利益，他们当然会希望这个收钱的管道、赚钱的管道可以继续嘛。当年马英九连任的时候，美国人也是支持马英九啊，就是不领这个蔡英文的情嘛。蔡英文回到台湾的时候，当场给他甩了一个耳光嘛，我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。所以就美国来讲很简单，我跟民进党这个管道呢已经弄清楚了，同一批人，萧美琴又是从美国回来的，大家有沟通的管道，那以后呢要五毛给一块，这种形式也没有变。所以与其啊我去跟国民党或者是去跟这个民众党重新建立关系，互相摸完底子，不如原来那个合约照走嘛。所以我必须说，虽然我非常不希望民进党再继续执政，因为我觉得政党轮替是台湾目前非常重要的一个民主政治的基石，因为那不是哪个党的问题，那是人性的问题。所以在过去的24年当中，你看民进党李登辉那个时候不用讲，因为李登辉有一部分是延任，不算是选举。好，那好了，就算李登辉后来的这8年，李登辉当完，陈水扁两任，然后马英九两任，然后蔡英文两任，所以国民党、民进党、国民党、民进党，再接下来应该是谁？不应该连任吗？即便是8年一换，都有这么多的问题，你想想看，民进党第9年开始吃，不小心吃到16年，台湾真的会被掏空？不是民进党多坏，而是人性本如此。那这个是民进党非常负面的一个地方。那我觉得对国民党来讲，如果是侯友宜、赵少康，可能也会面临不知道谁在当总统的问题，可能会跟赖萧有类似的问题。那这两个人呢，我觉得对台湾的政局不会有太多的动荡，因为国民党毕竟是一个人才非常齐备的政党。那当了8年的在野党，应该也有一些反省跟检讨，所以也应该不会再重蹈过去国民党的一些问题。再加上民进党的立委在立法院不知道能不能过半，但是我个人认为就算不能过半，离过半也不远。因为台湾的选民虽然想下架民进党，但是不要忘了地方基层的立委选举是在看服务，是在看交情，这对挑战者来讲是非常不利的。这是当初国民两党单一选区两票制，他们以为这样子可以把其他小党都摒弃在台湾政坛之外，然后就由民进党跟国民党来两个人讲好话，啪啦看分赃。但是没有想到，这样的一个做法其实让国民党注定无法在国会成为最大党，因为选民的选民服务跟资源全部都是在现任的人身上。执政党是民进党，现任的立委又过半，所以那些过半的立委要连任的机会远比挑战者要高得多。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，民进党
将来在立法院仍然是最大党，台湾未来的八年如果还是让赖清德、萧美琴，我个人认为会有很多被掏空的危机。那国民党呢，人才不虞匮乏，而且坦白说，国民党的政务官所受的训练，不管是专业训练或者是道德操守，相较于这八年的民进党来讲是好上许多。所以国民党如果班师回朝的话，台湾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待会儿再来讲两岸的问题。那如果是柯文哲当选的话，这个问题可能比较大。就是说因为我个人认为柯文哲不是一个非常有主见的人，所以他才会一会儿听妈妈的，一会儿听老婆的，一会儿听妹妹的，然后一会儿幕僚叫他不要这么做，他又突然这么做。所以我觉得他在摸索。那好处是说，如果他真能够组一个联合内阁，去无存精，我觉得那也不错啊。台湾好好的来施行一个联合内阁制，让蓝绿白共治，唯才是用，这是一个好的开始。至于大家会不会觉得这个实验很危险，我坦白说这实验不会很危险，只要选民，只要人民跟媒体持续保持高度的警觉，善用他们监督制衡的力量，到时候只要论文们开箱，政经关不了，没有被消灭掉，我相信这些政治人物不敢太嚣张。这是我对于三党执政之后大致上的看法。结论是，民进党做八年了，不管你认为他做得好不好，都应该要被轮替，这才是一个健康的常态。好，那接下来我要讲，刚讲完美国关系嘛，美国关系他们当然是希望说现有的关系能够维系，因为现有的关系不错，继续维系他们最方便，不要摸索。所以在美国人的心目中，当然我觉得第一首选一定是民进党。对老美来讲，我认为他的第二首选会是国民党，因为跟国民党有一些外交官也是常常有往来，所以他们最不熟悉的将会是柯文哲。对吴新颖，他可能更不知道该怎么掌握，所以就老美便宜行事的角度来看，我认为他第一个支持的是民进党，第二个是国民党，第三个是民众党。但是我们回到中国大陆来看，我个人认为啊，中国大陆最不希望，其实中国大陆要分两，我一直说我们在讲中国大陆，我们要分成两种人来看，一个是习近平，一个是中国大陆的高层领导干部，包括国台办啊，包括他的一些国防外交这些幕僚官员，是两个不同的想法哦。如果今天以习近平的思维来讲，各位如果是习近平，国民党如果当选，两岸关系变好，你觉得这会是习近平希望的吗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两岸之间是大象跟蚂蚁的差距，大象会在乎跟蚂蚁是不是和平相处吗？不会嘛。大象会希望跟蚂蚁和平相处吗？他不在乎，因为和不和平对他来讲都无所损伤。可是他就要考虑说，台湾关系要怎么操弄，会使得他在国内的政权更稳固，使他在国际关系上面更有筹码。如果从这个角度来看，习近平希望谁当选？赖清德。你别以为是因为我不喜欢赖清德或者萧美琴，你就觉得我在黑他，没有，你仔细想看这个逻辑。今天如果是民进党当选，两岸的情势对立会升高，对立升高对谁有利？当然是对中国有利。为什么？对内他可以控制军方，也可以用这一个两岸之间动不动派个飞机来呛杀你一下，回到台湾，回到国内，中国就变成英雄。也可以让习近平去安抚或者是操控他们的这个国防将领，那时候什么火箭军的问题，久不打仗，久不演习，军中就会偷鸡摸狗。如果没有了台湾这个可以试练习的靶，可以打靶，可以练习打一打的，那难道中国要去打俄罗斯吗？还是要去打乌克兰？还是要打欧洲？所以台湾如果跟中国的关系非常的好，甚至签什么这个协定那个协定，那中国的领导人这一下没有棋可以玩了嘛。国际关系也是一样啊，
今天中国跟美国在台湾关系上面不断的正反合，正反合，这就是毛泽东讲的嘛，这个唯物论，他不断的在冲突、谈判、妥协，冲突、谈判、妥协，这过去的半个世纪不是这样子吗？刚过世的季新吉不是最后玩这一招吗？那难道习近平不会玩吗？所以台湾作为中国跟美国角力的棋子，对中国也好，对美国也好，所以美国不会担心赖清德会怎么样，倒是他可以不断的对赖清德叫嚣说你不要台独哦，叫给谁看？不是叫给赖清德看，是叫给中国看，告诉习近平说，哎，我把你压制了，你这个小弟啊，咱们该谈谈其他的东西吧。所以不是才要恢复说中国跟美国之间要恢复高层之间的对谈，包括这个国防高层的定期会议，结果被这个81岁高龄的拜登在这个这 APEC 突然失言说习近平这个独裁者 Dictator， 结果听说那个时候这个国务卿 Blinken 在旁边整个人像泄了气的皮球，差点摔在地上，这个兵哈，那还得聊刚才尾行状嘞。后来记者又去补问拜登说，哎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拜登说，我说的是事实啊。那么又打了这个习近平一个耳光，又让布林肯好不容易花了一年时间去跟这个中国交好，希望能够修复双方的关系，又被打了一拳。那如果今天台湾成为中美之间的一个不稳定的棋子，对双方来讲都有谈判的筹码，而且中美都知道了台湾不可能成为战场，因为中国也不会这么笨，那台湾也不会这么笨，台湾没有这个实力嘛。所以你如果是习近平，你希望谁当选？赖清德嘛。所以赖清德一直在打这个抗中保台牌，他会玩抗中保台，难道这个习近平就不会玩这个抗台灭台牌吗？会啊。那如果今天不是民进党当选，是民众党或者国民党，习近平这牌很难玩啊，因为大家会朝交流的方向、友善的方向走，那你怎么去制裁他？所以大家不要以为哦，这个中南海会希望国民党当选，但是这个中国大陆的中高层干部，比方国台办啊，或者是他们的这些其他不是这么鹰派的这些派系，会希望国民党当选，或者是民众党当选，会不希望民进党当选，因为民进党这些人的言辞对他们来讲太挑衅了啊。不过，所以我说你要看一个国家，你要看他是哪一个阶层的人。就中国领导人来讲，就习近平来讲，你觉得两岸之间关系变得很友好，他还有牌可以打吗？我就这样问大家嘛。所以他心里面想什么，我觉得这个很清楚嘛。就像金小胖，他为什么动不动就要跟北韩在那边挥挥拳头？因为他挥挥拳头就给美国看嘛，给美国看就说，哎，你不要忘记我金小胖虽然是一个比赛懂还够高，比起中国来讲，可是我有一颗核弹头啊。所以当时不是川普说 My is bigger than yours， 我的核弹头比你的大啊。那为什么要 show muscle？ 就是不要让人家忘了他的存在嘛。所以今天如果是赖清德当选，中国中南海，中共的中南海就可以不断的秀他的 muscle， 可以让这个火箭军也好，让他的空军也好，可以不断的演习嘛，让这些军人不敢背叛，让这些军人不敢睡觉嘛，这不是很好吗？那也有了一个发展军备的借口。那如果今天不管是民众党或者是国民党去签了什么两岸协议，不管什么一中表表，双方往和平的春江水暖鸭先知的路上走，那中共的军方鹰派领导人他要吃什么？所以大家有时候不要被刻板印象给操弄了，你去想想人性啊。那所以就中共来讲，赖清德当选，嘴巴上讲很生气，你去看去杠的人全部是什么？全部是什么福建台办呐、上海台办呐、都是这个层级的人。真正在
盘算运筹帷幄大局的人可不是这么想的。两岸关系我个人认为啦，如果是国民党的话应该会改善。那你说什么福茂来台湾啊，陆生来台湾啊，其实坦白讲我对陆生来台湾我是赞成的，我对陆生印象非常的好。我在台大新闻所的时候碰到的陆生上我课大概三四个，一个比一个认真。我在节目中说过，有一次我教统计研究方法，结果下了课后有一个陆生跑来找我说，老师你刚刚讲到有一段的时候我打了个喷嚏，所以老师你可不可以再跟我讲一下这一段的。 我一听了以后我傻了几秒钟，我差点热泪盈眶啊。我在台大教书教了20年啊，不要说打喷嚏啊，打呼的人都不会来问我说老师你刚刚讲什么，他们就这么认真。而且我还指导了一个学生的论文，那规规矩矩，然后很尊师重道。我觉得台湾失去掉了很多的价值，我反而是在我的这些陆生身上看到。当然也许我看的这个不够多了啊，也许来到台大新闻所都是很优秀的。不过我认为两岸的年轻人做朋友总比做敌人好啊。今天他来台湾念书，体会一下台湾的人情味，在台湾交一些朋友，甚至结了一些亲家，将来他如果有一些什么样的发展，不管是在中国大陆回去以后从商或从政，你说他会不会喜欢台湾？他会对台湾下手吗？这有什么不好呢？古时候不是都要和番吗？把那个公主送去西域，送到这个外邦去，目的何在？大家结亲家就不会一天到晚打仗嘛。所以我个人对于陆生陆配我是一点都不反对的。那在这个议题上面，我觉得国民党或者民众党会做的比民进党好太多，因为民进党意识形态太重，意识形态太重的结果就是你会丧失了理智。所以我觉得我这番分析是客观的。